一些老粉丝呢都知道，我们两年前呢就买了一个房子，本来是去年要交楼的，但是因为看不上什么疫情原因啊、资金问题啊，差点就要烂尾了。我们还去那个维权过，大家都看到我们视频都知道啊。对，现在拖了一年的时间，我们终于交楼了。走，我们现在去交、啊、去收房了。走。外婆、小 BB、外公一起来看房子啦、嗯！看房啦，看房啦！嗯。谁抢谁点？今天收楼的发现了一个问题，那里有个管，在这里都闻到油烟味。苍蝇啊！我这里都闻到有那个味道了。那肯定不行了，肯定不能抓到我们这里啊！就是那一个管，我现在都闻到那个油烟味了。西西，你没闻到？我都闻到了，那个我都那闻到了，怎么没闻到了？直接插到这里来，怎么没闻到？刚在那边养的都闻到了。对呀、啊，向着我们这里，太过分了，这个肯定不行的，就是找物业去。啊，这个真的是把我气得不轻，害我马上要去找他们这个了，真的。本来我们住宅下面是不可以做餐饮的，你要做餐饮你就算了，但是你不能太过分，是不是？这么过分肯定不行。现在物业和我们去看一下是什么情况，物业看了之后他说帮我们处理，到后面我们再看一下处理结果怎么样。收完房收吃个饭，好吃吗？春卷。好大份呢、啊！那个每一份菜都是这么大份，东北菜就是大份。你的手抓住，等下散的那个向前不？两个手嘛，两个手嘛，对，两个手抓住。会包，就这样吃。吃饱了，回家了。